什么样的风水摆设可以让家中的长者健康平安？可以让我们家中长者健康平安的风水摆设，我们建议第一个教会的调气，是不是？第一个就在宅屋的卧房的西北方、西南方，就是老人家睡的房间的西北跟西南。什么叫西北？西北就是乾卦，就是我们的老父；西南就是坤卦，就是老母。所以父母就天地，一天一地，所以在天地两个位置的这个空间里面，天地两个位置呢，你要什么挂这个水晶球来调气？那挂这个水晶球调气，这个水晶球要用，不是用我们一般的水晶，一定要奥地利的水晶或者盐矿水晶有切割面，因为那个水晶很奇怪，它铅的质量超过30%之后，它才会反射。啊，如果一般那种水晶珠看的时候，像这种水晶油看的时候是一个玻璃的，或是亚克力，它根本不会反射波，没有反射波就没有。所以你用那个克里斯光照射影那种，一拍下来，如果在空间天地两个角的时候，一拍下来你可以看到那个频率有光，就紫色光叫做循环。所以说调气，所以家里面房间如果这一个我们的老人家睡的房间，我们希望他的健康加分。它本来就很好，很健康。我们希望能够健康更平安的时候，健康加温的时候，用水晶球来调气，它永远不会病痛。基本上，我们年轻人家里的小孩自动带，不用那么大的操心，不用那么大的压力。所以第一个是在西北西南调气的方法。第二个是我们介绍，就是说在卧房一样是西北西南方摆那太极八卦福禄化病气。这个病气是什么？就是说常年病痛老人家的房间，如果常年病痛老人家的房间，你如果不给他调气，那个病气不消掉，以为会愈拖愈严重。那我们当自己的子女的时候，当子女的时候，你那负的责任就越来越重。有些地方老人家能善终，很快善终都没事，最怕他不善终拖了20年。你想想，我50岁、60岁，我再拖一久是80岁，孩子还拖一百几岁，那是很辛苦的。所以把这个病气调了，病气调了什么？所以要用这个福禄八卦。这个福禄八卦里面，那一定要画太极，一定要画上太极。就是你自己买的，买不到，你自己买个福禄，这个福禄外面都可以买到。买到之后，最后把它画上去，画了怕这个太极，画了这个八卦，把它画上去之后，八卦本来就辟邪，因为老人家他的病痛不见得是完全是真的，他衰老。有的是真的到年纪大的时候会有一些卡音啦，有些那个不明的病症，是这些不明的病症叫做我们叫冤亲债主。当这冤亲债主在这缠着他了，又是你人一虚弱的时候，人在越虚弱的时候呢，他的冤亲债主越回来找他。哎呦，而有时候他有心的，他又心的内心越不安定的时候，老越老也越惊死，越老越惊死的是他的心就虚弱了，外在冤亲债主拢叫倒回来。过去这一辈子所做的亏心事，上一辈子所做的一切的欠的债，他就咔咔到底来，啊，他神经质了，那种神经质的时候，你会永远受不了。所以说，这个都其实它里面都一定有冤亲债主的成分存在，就是干扰他的老婆了。他也想着过去，是咪伊跟人有冤仇的，或者是伊甲倒一个有安怎情形，那个气场就全部上来，把老婆就转乱，就是乱泼之后。干扰掉，那就病灶，所以这叫冤亲债主之气。所以我们说用这个葫芦八卦葫芦就可以把那个消除掉。尤其那个有老人痴呆症状的朋友，我们建议房间打理干净，一定要打理整齐划一，干净才没有病。因为你不干净，里面很脏乱，细菌滋生的时候，那里面的霉菌很多，你给他吃药吃到这个船啊，气喘不好，气会什么都不好，两边串也两边心脏母的积聚肺部的问题都有可能。那整理干净之后，把葫芦摆上两个挂位，葫芦怎么样，在两个角落，你用给它吊起来就不占空间，用那挂着挂在两个角落的时候，天地之气它把它病气怎么消除掉，相信这个老人家会很好带，会在家里面会让我们真的很好的相处，就不会带给年轻人。在工作上也能够兼顾到，家庭也能兼顾到，家庭和乐而且健康平安。